三峡、台湾台北三峡大板根，它的招牌当然是大板根。它的这个吸引我最强烈的一点就是温泉，但是呢，吸引我的还有美食。你在很多这个泡温泉的地方哈，很遗憾的，有的时候泡完以后出来只能吃一些街上的小吃。可是大板根吸引我的是有长期驻店的主厨陈水南先生。OK， 那么我跟他说，哎呀，我是常客了，我常常来。那么，你就给我出几道招牌菜就好了。没有想到一出来，总共一共9道的，通通都是我们陈水南师傅的这个所谓的招牌菜，好吧？那我们就既然是这样子，我们就来一一的来介绍给大家。第一个呢，我们就从这边顺序过来好了。这一道是我们看到这个虾球，我们刚端上来的时候，大家都觉得说，光是这个摆盘就好像一个艺术品一样的。等于虾球的那个肉质的鲜嫩以外，它外面再包裹的去脆汁的是水果的香甜的味道。那么再来到这边的话呢，是橙汁纸排，这看外表看不太出来，但基本上它外面做的很重的一个口味的配料就是橘子、橙汁的味道。接下来是非常非常有名的板根豆腐，里面是好像已经吃到像那种果冻一样的那种感觉，可是外面它又经过炸，这个是我每次来我必定会点的一道。那么这一道鸡呢，它的特色在哪边？你在吃的时候，那个口感鲜甜，因为它是山上的土鸡，然后听说它的饲料是玉米，所以口感跟你一般吃到的那种鸡是不一样的。那么再顺着这个方向来，从这里来好，苦瓜。这一道是风味的苦瓜，也就是我们大板根的风味餐厅里面大家也常点的招牌菜。它除了一般的苦瓜以外，它还有这个树籽，上面又加了这个鱼片，所以它的味道就口感的层次是比一般的丰富多了。那么在接下来的这一道是到山上必点的炒山蔬，在我们平常在都市里面比较少吃到的。再接下来呢，就是特色的鱼，一般的大餐一定要有一道鱼，可是这一道鱼所有用过的，它在过程当中用到的是山泉斑。所以今天主厨不在，太忙了，生意太好了。如果他在，我们就问说他是在哪里出来？可他基本上他是山泉水养出来的这个石斑鱼。再接下来是这一道，这道我觉得蛮特别的，可是它的点菜率也是蛮高的，就是肠旺跟那个猪血。我觉得就是泡完温泉，整个人都非常的放松的时候，来吃点这种口味重的，也觉得人生蛮圆满的。那最后一道，这个也是这边才会有的乡土菜脯鸡，这里面用到了这个菜脯是成年的，你看好大块哦。所以用这样子的佐料煮出来的这个鸡，它的口味还要加上山上的这种香菇，口感是非常的甘甜。当然呢，我也相信有一些主厨，如果今天他在的时候才讲得出来，他一定有特殊的配料，对不对？但基本上，我只是想要吃个3、4道招牌菜，没有想到我们陈师傅给我们准备了这么多的特色菜，每一道都现在让我们这个食指大动。所以有机会来到三峡大板根，要跟我一样，好山好水也要美食。